换个话题，说金秋九月送新兵，一身戎装踏征程。每年的这个时候，都有一批好男儿身着迷彩服，胸佩大红花，怀揣着成为一名优秀军人的梦想，承载着父母的期望和嘱托，即将开启他们的军旅生涯。保家卫国，青春无悔。对这些热血青年，老三，我必须竖起大拇指。这些20出头的小伙子都是来自省内各高校的大学生、毕业生，他们心怀家国情怀，立志从军报国，积极应征入伍。半个月前，在沈阳市红宝山国防教育基地经历了1000训练。刚开始的时候肯定是有一些不适应的，因为可能在大学的时候有自己的舒适圈，自己想干什么干什么。但是在这里面呢，我觉得作为一名军人，因为要保护祖国，所以说呢肩上背负的东西是不一样的。昔日他们是家里的独生子，校园里执笔求知的学子，如今他们将一身戎装变身份，携笔从戎保家国。孩子们的心中自然充满了好奇与渴望，而家长们的眼里却多了一份不舍和担心。家里空荡荡，就好像少了半边天一样。他母亲在门外等着，不敢也不能进来啊，进来反而控制不住自己的眼泪吧。毕竟以前没离开过家门，然后也没吃过苦啊，这在部队确实是有点就。都说当兵挺苦嘛，但更多的还是比较自豪吧。然后看到孩子现在这样，觉得是年轻人就最好的样子吧。我们解决好现役军人的后顾之忧，使新兵战友们在部队服役，全身心地投入到国防事业中去，在部队岗位上快速成长成才。今天，全省2021年秋季入伍的新兵将奔赴祖国各地，投身国防事业，让广大应征青年增强保家卫国的荣誉感、使命感。同时，我们要向全社会、全民发出号召：参军光荣，要让军人成为全社会尊崇的职业。一次入伍，一生荣光，奔跑吧，有志少年！爸爸妈妈放心，我去保卫祖国了。奔跑吧，骄傲的少年！这家伙整的我热血沸腾的呀！家长们都别担心，上交给部队、上交给国家的都是好样的。等下回见面，保准变个样。